关注大马，掌握国际，欢迎收看 RTM 华语新闻。您好，我是黄康欣，首先来带您关注今天的新闻头条。沙巴金马利国席补选今天投票，29664个合格选民将选出新的国会议员。西兰丹州政府购买新官车，敦马哈利回应联邦政府拨款给州政府，州政府有权决定如何使用拨款。邻国泰国通报发现第二宗武汉肺炎个案，患者是一名74岁中国女性，她在1月13号从武汉飞抵泰国。沙巴金马利国席补选今天投票，29664个合格选民将在今天选出新的国会议员。这是自第14届全国大选落幕之后迎来的第10场补选，也是沙巴州的第2场补选。截至上午11点，投票率达到42%。金马利国席的选民种族结构是穆斯林土著占63.8%，非穆斯林土著占28.5%。华裔及其他族群占7.7%，因此这是一场观察穆斯林土著选民政治趋向以及非穆斯林土著政治趋向的一场补选。这场补选是由沙巴民兴党候选人 Kevin Bujang 和国阵巫统候选人 Dato Muhammad Alamin 上演1-1对垒。在去年第14届大选， Kevin Bujang 代表民兴党出战，不过当时代表国阵的前外交部长 Dato Sri Anifa 在三角战中以微差的156张多数票胜出。 Kevin Bujang 较后挑战这项选举成绩，联邦法院去年12月2号维持亚庇选举法院的判决，裁定金马利在大选过程出现违反选举条例问题，宣判 Anifa 在金马利国会议席的胜选无效，需要进行补选。已经在去年9月宣布离开巫统成为独立议员的阿尼法较后表态不参与补选，决定在第15届全国大选才回归角逐该议席。独立民调机构灵感中心预测，民兴党将在金马利国会议席补选中获胜，不过前首相 Dato Sri Najib 却宣称该分析是出于政治动机。灵感中心进行的调查显示，尽管沙巴临时通行证存在争议，不过当地政党因素和大人物或有影响力人物的支持，让民兴党能够赢得金马利国。吉兰丹州政府最近购买全新马赛蒂轿车为行政议员替换官车的举动惹来社会非议，对此首相敦马哈利回应联邦政府拨款给州政府并没有设下任何条件，州政府拥有绝对的权利使用这些拨款。Kita bagi duit, kita tak bagi syarat. Apa yang dia buat, dia buatlah. Kalau nak kena syarat, kalau dia buat benda yang tak betul, rakyat akan hukum. 吉兰丹副州大臣 Muhammad Amar Abdullah 日前向媒体证实，州政府总共购买了14辆马赛蒂轿车，作为州大臣、副州大臣、州行政议员以及州政府秘书的官车。Muhammad Amar 解释，这是因为马赛蒂轿车更加安全，开销甚至比维修保养旧宝腾轿车更加便宜。由于吉兰丹州政府去年12月25号获得联邦政府所拨下的4亿令吉特别款项，所以州政府换官车的举动引来社会抨击。民众质疑州政府把拨款用来换官车，而不是用在人民身上。尽管穆罕默德·阿马尔已经澄清，州政府并没有使用特别拨款来为行政议员的全新马赛蒂轿车买单，但是评论的声音依然不减。卫生部将会关闭国内不符合规格的卫生诊所。卫生部副部长李文才表示，为了加强卫生诊所的管理，错落在偏僻或是无法优化医疗服务的卫生诊所将会被关闭，当中包括了沙拉越的卫生诊所。李文才指出，一般上人口密度达到1万到5万人的地点，政府才会设立卫生诊所。Kim perlu melihat semula, bagaimana kita uruskan klinik-klinik di kawasan terpencil ini. Yang dulu terpencil tidak lagi terpencil. Jadi kita mesti lihat dari segi optimization operasi keseluruhan. Kita biasa kita adakan klinik kesihatan sekurang-kurangnya ada.Lebih kurang 10,000 hingga 50,000. Jadi dari segi operasi klinik kesihatan ini memang tidak begitu ekonomikal.
李文才是前往霹雳怡保的西米街卫生诊所视察后向媒体这么指出。李文才透露，西米街卫生诊所因为面对空间狭窄以及无法提供储存药物等其他服务的问题，因此面临关闭的命运。他也说，怡保中央医院的妇产科、小儿科和心脏科新大楼预料将会在今年三月开始启用，目前处于试运的阶段。衔接双溪毛糯到布城的第二捷运路线工程至今已经完成了70%。李冠英预料有关的工程最快将在2022年竣工，并在2023年投入运作。Tarik mula operasi bagi fasa pertama MRT2 iaitu antara stesen Kuasa Damansara dan stesen Kampung Batu kekal sama pada Julai 2021. Untuk fasa 2 antara Kampung Batu dan Putrajaya Central, tarik mula operasi adalah Januari 2023. 林冠英是在财政部和交通部长陆兆福出席见证捷运第二路线工程的附加协议签署仪式时向媒体透露工程的最新进展。他说，在这项协议签署之后，捷运第二路线的造价就从原本的393亿5000万令吉减少到305亿3000万令吉，节省了多达88亿2000万令吉。下来给您送上最新一周的燃油价格。财政部发文告指出，RON 97汽油价格每公升下调9仙，到2令吉53仙。RON 95汽油和柴油价格保持不变。从1月18号凌晨12点开始，到1月24号午夜11点59分，RON 97汽油价格每公升下调9仙，RON 95汽油和柴油价格保持不变，分别维持在每公升2令吉08仙和2令吉18仙。春节来临，吉隆坡城中城水族馆推出新花样，史上首次迎来夜光龙和水底舞龙。雪龙海南会馆天后宫重金打造两只巨型老鼠，与国人一起迎新年，预料新年期间将会迎来高峰人潮。稍后带您到天后宫预先浏览今年新春亮灯的盛况。烟花爆竹禁令在我国实施多年，不过每逢佳节还是有许多人偷偷售卖和燃放烟火。警方发文告列明，只有45种烟火和爆竹获准公开售卖和燃放。同时，为了避免干扰他人和造成危险，只能在空地进行，而且必须在午夜12点之前就结束。全国副警察总长 Dadomasan 在文告中指出，警方允许36种爆竹烟花，包括快乐炮 Happy Bomb 和沙炮 Pop Pop 公开售卖和燃放，另外的9种快乐炮则需要在有条件下售卖。Masan 补充，小型商家、杂货店或超市是不被允许售卖这9种快乐炮，同时也不能够售卖给18岁以下的人士。至于餐厅和小食店，是一律不能够售卖任何爆竹烟花。马斯坦在文告里也说，爆竹烟花至今依然是在1957年爆炸物法令下受管制，不过内政部还是批准商家进口、储存和售卖一些爆竹烟花，以让民众在过节的时候能够燃放。还有一个星期就要迎来农历新年，各大商场或旅游景点都会精心布置，营造浓浓的新年气氛。位于雪龙的其中一个著名旅游景点天后宫，配合庚子鼠年的到来，更是重金从中国打造了两只巨型老鼠，取名为招财进宝，作为鼠年的吉祥物，和国人一起迎新年。配合庚子鼠年的到来，雪龙海南会馆天后宫昨天晚上正式为春节灯展举行亮灯仪式。今年的花灯展以“哇，鼠来宝”作为农历新年主题，同时还特别从中国打造了一对巨型老鼠“招财进宝”，作为鼠年的吉祥物。
这一对吉祥物的设计概念为吉祥老鼠站在米桶上持着银两，寓意米桶里的老鼠不愁吃，借此祝福大众丰衣足食，不用为五斗米折腰。这两只巨型老鼠就设置在天后宫入口处一左一右，迎接游客到访，而且还装上电动装置，可以360度自动旋转。这一对招财进宝吉祥物高21尺，其中米桶宽10尺，老鼠高13尺。随着科技网络的普及化，网络和社交媒体已经成为时下年轻人获取资讯的方式与平台。因此，为了达到宣传效果，雪龙海南会馆也跟上脚步，善用网络的力量，以吸引更多人潮。我们目前最纤细的是，其实是网络公司。在这个网络时代，我们必须站在最前端，大家带着看到的春节宣传短片，以往年宣传规制完全不一样。我们在最后一分钟做出聘请苏盈芝担任春节宣传大使的决定，目标非常明确，就是因为我们必须改变宣传的策略。今年是大马旅游年，天后宫作为吉隆坡心脏地带的地标之一，可说是炙手可热的旅游景点，因此获得政府的高度重视。而春节就是让天后宫展现旅游魅力的最佳时机。在去年通过这个国庆日，10月1号到7号，短短的一个星期，中国的游客到全世界去旅游的超过1亿 tourists travel over the world。可以说这个非常重要。配合农历新年到来，整个天后宫都张灯结彩，挂上超过10000个红彤彤的灯笼，还配搭24节气铁艺剪纸、24孝石雕景区、中华象棋棋盘、中华药谱、12生肖公园和宜兴园的布置，全都配合庚子年的主题进行布置，使得今年的天后宫在春节显得特别漂亮。不但如此，天后宫还特别安排了许许多多配合鼠年主题的节目表演，让到访的游客可以好好的欣赏。然而，雪龙海南会馆认为，单单是将所有景点和布置做好还不足够，因此邀请本地艺人苏盈芝担任文化宣传大使，希望可以凭借她是艺人的名气和她熟悉网络宣传的优势，为天后宫进行最大的宣传，以达到互惠互利、双赢的局面。I think the main thing is Tian Ho. I think it's a cultural place. It's somewhere where I always come since young. So for me as an ambassador, first time ever.They use a celebrity, so I have I'm really stressed in some ways because very high expectation. I don't even dare to sleep, especially I am hands-on to the production. So for me, I hope that this is not just a religion place, but it's a culture place. I hope that 2020 is a tourism Malaysia year. I hope that as a celebrity or producer or whatever, I'm back here every month from Spain to help to promote Malaysia.同时，雪龙海南会馆也强调，天后宫不仅仅是一个宗教场所，也是一个充满中华文化气息的旅游景点，并借此机会介绍给马来同胞与外国游客。另外值得一提的是，除了招财进宝吉祥物以外，天后宫也特别制作平安袋送给到访的游客与香客，而这个平安袋是在中国福建省制作。特别的是，每个袋子里面都会有一枚清朝康熙仿铜古币，并以结缘体的方式派送给所有在年除夕到元宵节报名参加平安灯、接财神仪式和春节光明灯的人士。RTM 采访报道。在陆地上的舞龙表演，相信我们都看得多。趁着农历庚子年的到来，吉隆坡城中城水族馆就来点新花样，史上首次迎来夜光龙和水底舞龙，让地龙和水龙在水族馆内争艳。马上就透过镜头一起去看看。
配合 KLCC 水族馆迎来15周年庆，水族馆在今年的农历新年搞创意，不再表演往年的水底舞狮，而是首次让夜光龙在馆内巡游。而更加令人期待的压轴表演是水底舞龙表演，但是由于在水底表演的关系，水底舞龙的动作相当缓慢，就像是在呈现慢动作影片一样，加上鱼群和巨型海龟偶尔穿梭其中，画面非常吸睛。So we want to do something very different that nobody actually have done it. Hopefully not in the world. I've never seen it before myself. So we decided to do the dragon dance. So a dragon dance is very difficult, much more difficult to do than the lion dance. Lion dance is small and you just need two people and you'll be able to do it. But for the dragon dance, you need more than that. You need about 6 people to do it and it's very long. So in a place like the aquarium itself, it's very limited and therefore it's very, very difficult.And we want to do that. We want to show people that we can be different, and we want to be able to do this for everybody to see. 为了克服重重困难，水族馆在2个月前就开始培训馆内的6名潜水员，每天在下班后开始训练，以便为游客呈现最好的表演。同时，水族馆也特别亲自设计和制作舞龙，包括确保舞龙不含化学物质，而且在舞动之前浸泡在海水一段时间，以便让龙身开展。如果想要欣赏水底舞龙表演，记得别错过在大年初一25号、大年初二26号以及2月1号和2号，时间是下午4点，去到 KLCC 水族馆。而馆方也打算将这项创举申请列入马来西亚纪录大全。好的，这节华语新闻就给您播到这里。我是黄康欣，感谢收看华语新闻，我们再会。